众大家好，我是翁和群，欢迎再度准时锁定投资风向球，让您投资理财不必愁。好，我们先从外盘的一个情况来看的话，国外的一些相关的资讯，那我们先要从 FED 这边的利率决策会议，在决策会议之前市场会有比较有停看听的一个状态，那台股的部分就是重点权值股会比较有那么一点压抑，但中小型的个股呢表现还是非常的一个亮眼，让指数在于上个礼拜呢又看到了一个新高，能不能再接再厉，我们再接到回来外盘当中的就是美盘的部分，美盘不论刀就是 S&P 500费半一直到 所谓的 Nasdaq 指数都表现得非常亮眼哦，所以呢在利率决策会议之后指数还会再涨，似乎是目前市场当中一并的共识，2023年的年末已经即将要开始这个倒数计时了，算一算从今天开始录影的话只剩下13个交易日，那美盘会走出更好的一个格局吗？那台股的部分会紧接在后要看的是谁呢？除了要看外资的一个情况，还记得吗？上个礼拜何晴说了外资你千万不要走，但是何晴也在上个礼拜统一说出了一件事情，如果十二月中是所谓的外资放假前的最后交易的话，那十二月中之后该买的该卖的其实大部分就先您来做一个比较停滞的状态，这个时候的外资还会专注于在于台股的部分吗？好，我们另外还要再看就是年末了后很多外资券商也给了相对的一些信心喊话，从外资这边摩拳擦掌端出了所谓的投资教战手册，那野村这边也说了，好，这个时候就是买进科技股的好时机，要买吗？怎么买吗？是年末之前先行来做个布局，还是2024年元月的行情的同时再做一个观察？另外一个部分呢，只剩13个交易日，我们刚刚说了要买什么，是季底做账，还是所谓的选举概念，或者是营收概念，还是有比较重要的一些题材的一个加持，这个时候买起来会比较安心，稍微请现场两位专家帮你来做个叮咛。先赶紧请出和请左手边第一位那鼎业投顾的周宏周老师来到节目现场，宏哥你好，好，主持人以及全国的投资朋友呢，大家好。好，第二位呢是鼎业投顾的蔡文德蔡分析师来到节目的现场，分析师你好。主持人好，各位投资人大家好。好，我们就要来看一下能不能冲刺，冲刺之前先行来做个停看听，这个市场当中会变得比较安全。好，第一个就是指数，没错，上个礼拜可以看到过了新高，能不能再过新高？美盘的影响，好，这个因为重要的科技类股的一个表现，那资金到底会靠向谁会比较安全？如果所谓的升息的呼声的情况好像越来越低，动息呼声高了，那年末选前是不是指数会涨不停？怎么涨？什么姿态涨？量价配合又是如何？那要涨谁？也会帮你来做个补充。那我们要在从十二月份这个时候开始，一到明年，我们投资风向球都会帮投资人观察一个重点，那就是2024金融年要来到了哈，指数产业要大体检，谁能够是成为目前你可以买的比较安心的电子股呢？因为一产业的复苏讲的其实还是 AI 的部分，但是呢，在我们录影之前呢 ，AI 相关的讯息呢，反而有一家公司先提出来一个这样的一个概况，那就是这个微影吧，微影说。AI 已经涨过头了，那是不是接下来在这个消息出来之后 AI 的部分要特别留意呢？我们先请出我们的这个宏哥先帮我们来看一下大方向好不好，我们先从信心指数这边来看，跟所谓的投资好，也就是投资股票的实际来看的话，目前表现其实是不错的，那延续性的部分帮我们来掌握一下年末的13个交易日。好，那也快今年快结束了嘛，那刚刚主持人提到就剩13天，那接下来呢，外资又要去准备放那个圣诞节了，是。所以呢，按照过去的经验，大概在圣诞节前一个礼拜，这个量会开始会变少，开始会变少，因为外资在准备放假，它的交易会变少，所以呢，要期待的应该还是要到元旦之后了啦，就是2024年之后，那个时候应该就会比较，明显一点。那我们从那个刚刚这个 CCI 这个指数来看的话，可以看得出来，为什么最近这个 CCI 的指数这个都很低？你看像2018年、2020年的时候，哇，那时候都冲很高，因为那时候在疫情嘛。那时候全世界只有台湾不用关在家里，大家可以正常上班，所以那时候的信心指数很高。可是为什么现在信心指数这么低啊？出口衰退啊，你看最近这个出口衰退，好不容易勉勉强强翻成蓝灯嘛，所以可以知道就是说市场的预期跟我们一般民众的预期其实是有落差的啦。可是为什么指数一直在涨？大盘指数为什么在涨？你想嘛，道琼在涨。全世界股市基本上都在涨，大概只有陆股跟港股是比较不好一点的，
那为什么都会一直涨？因为我们跟美国都要选总统了，嗯，所以说按照过去的惯例来看的话，选举只要有那个国家有要选举，基本上股市是不可以跌的啦，是不可以跌的，跌的可能选后之后很多人就不逃了啊。好，在目前的台币的部分啊，这个目前还是维持在31点，之前因为又贬值了哈，31.5，那之前的一个升值来到31.2左右。那外资的部分呢有买哈，但是买的算是比较谨慎了哈，不像11月份对不对？砰砰砰一直来做一个买进。那指数的一个情况，那我们就要回归到下一个议题了。那这个议题就是刚刚洪哥所讲的，对不对？历年只要是总统大选之前之后其实表现是如何呢？我们这边帮您来做观察，如果我们扣除掉所谓的系统性风险的一个条件之下的话，因为我们最后一个你可以看到哈，去系统性风险之后呢，选前一个月的部分涨幅有3.62%，然后选前两个月6.93%。如果照这样来看的话，其实台股在11月份涨幅有8%，就已经是超过的，对不对？然后选前三个月8.6%哈，那我们接下来就看这个最后的这个选前的部分，你怎么来做观察？好了，我觉得哈，基本上看到目前为止哈，好像也没有什么利空会让这个股市下来了。目前看也看不出来什么利空了哈。那当然了，所以你觉得指数也好，信心的部分也好，不会是问题啦。应该是这么讲，就说如果说你今天针对比较大型的股票去看的话，你可以发现像最近台积都没什么动，对，就稍微把指数给卡住了。嗯，反而是那一些补涨的比较小型的股票，反而最近特别的强。那当然，只有一件好，有一好一坏啦。就说那些大型股不涨，也许它选后，等外资可能放完圣诞节回来之后，外资还是买那些股票，成为信心指标啦。对，所以说你可以看，我觉得也不用看太多了，我们光看那个台积电，大概就可以知道大概原因发生什么情况。好，所以我们从这个指数可以看得出来，基本上来讲，我个人的看法啦，选完总统之后，准备要过年，是，所以说目前就很多总客观的因素去分析的话。基本上来讲的话，即使大盘跌也不会跌很多。你没有说大盘会涨，但你会觉得会压回整理。压回好啊，就说如果说外资放假嘛，是，那量会说稍微做整理之后，我倒反而觉得啦，趁外资在放圣诞节的时候，说不定有些好股票真的是买点，而不是卖点。好，如果是这样的话，当然是压回再买进会比较好，对不对？那这是到了1月份哈，但是呢，也是濒临到，也是接近到所谓的2024。先交给我们的这个德哥哈，法人看2024的指数的展望啊，这个最低来到了这个15,000点，哈，最高是来到了18,800，对。好，18,800到15,500，这是2024大家给的一个大方向，对不对？德哥帮我们来看一下，但是这个时候我们还要看产业的部分，是交给你。很多产业其实大部分都是 AI 的部分比较多，那等一下你也会讲嘛，对不对？时间先交给你，你觉得这个预估的部分，欢欣鼓舞也是一样，同样是压回，其实不用怕，涨上去其实呢，之前要先做准备。是的，我回答各位投资人的疑问啊，每年都会有一个预测啦。那我个人的观点哈，预测大指数没有什么意义啦。你看看它的上下的预测，足足差了3,300多点。那我也可以预测啊，我可以预测19,000到14,800。我比他们更准啊！重点来了，很多人说老师啊，你这是什么意思啊？其实很简单的，指数到底是现在先盘跌了以后再涨，还是先涨以后再跌啊？没有人知道，或是反向说哦，我就一路涨到我现在预测的高点，然后再跌下来。所以我常常讲说，这个大指数的空间预测意义不大，我反而比较在意这五大。投顾公司他们的选股逻辑就是产业的部分，对不对？对，好，我们看一下，有 AI 半导体、PCNB， 然后手机，对不对？还有特殊应用晶片，然后先进封装这些等等，封测哈，这你要现在讲，还是我们要可以？我可以简单的讲一句啊，哈，因为其实很简单哦，这五家最共同的题目是什么 ？AI 啊。对嘛 ？AI 因为它是一个产业，所以我们只看产业的趋势，配合刚才的指数。我跟各位讲啊，如果产业选对了，就算大盘大跌，你可以买便宜啊。这是我的看法。好，产业选对了哈，就算指数大跌，
你还是有机会嘛，对不 对, 对？但是要买谁？他是不是现在感觉好像闷闷的没有在动？但是呢，其实他未来会出现一个大爆发。今天也是德哥会在你的阶段当中会帮我们来补充的，对不对？因为持股、那个股票很多，是，所以我尽量挑一些所谓比较代表性的股票出来。好。好，我们在第三个单元的部分呢，德哥会帮我们来做一个叮咛哦。好，时间关系呢，我们这个单元要先进行片刻，但是下个单元我们还要持续帮投资人来看的是什么呢？好，产业真的很不错，但是呢，这个产业除了要看 AI 其实还有很多系列，对不对？这么多系列当中呢，我们如何去掌握到最佳的一个产业的一个状况？但是呢，我们刚刚前面已经讲了哈，微影在13号当天他说了哈 ，AI 的部分你涨多了哈，那这个涨多一枪打下去，跟前面的超微的执行长说了哈，整个 AI 的未来的状态简直将近4年的部分成长将近有70%。好，这个一来一回当中又有哪一些变数？等下持续帮您来做一个补充。您避开投资陷阱，制胜关键。鼎业专业操盘团队为您掌握。鼎业投顾02-8511-3366。好，欢迎再度回到我们投资风向球的节目现场。今天现场请到的是鼎业投顾的周宏周老师，还有我们的这个万德哥，好，两位一起帮我们投资人在年末之前做最后的打拼。当然了，我们下个礼拜还有节目，接下来都会有节目，你要持续锁定。那我们现在来看的是什么呢？要看的就是产业大对决了吗？好了，超微他对决了这个辉达，对不对？这是上个礼拜很重要的一些新闻哦。但是霸主到底有没有人是会换着做吗？那超微新品的这个强旋风啊，这个助攻了 AI 晶片，算是遍地开花。但是中间还是会有一些来来回回的因素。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是 AI 大对决，要硝烟四起，多空拉锯，对市场当中怎样的影响？我们不只要比一比超微跟辉达的晶片，对不对？一个是MI 这个 MI 300。然后另外一个是 H100 跟 H200， 其实当今天算是超微他所推出了这个 MI300 的系列之后呢，市场这边给出的这个新闻效果其实是非常打压着这个辉达的一个情况。那我们下面还有一些之前哦，在这样的所谓的 AI 晶片的一个相关的一个新闻讯息。好，美商部之前就说了要严控所谓的这个辉达哈，将晶片输入去所谓的中国，但是呢落实晶片大厂的一个管制哦。所以呢，下个月是不是真的美国会来台湾这边画红线？那辉达之前呢也多做出了一些说明，他说他绝对会符合美国对中国出口这个晶片规范的一个情况。但是我觉得最吊诡的一件事情，那就是在这个礼拜的同时呢，最新的新闻消息就是美商部这边是退步了吗？他退让了吗？他说了，辉达能够将会且应该向中国出售 AI 晶片。好了，这个新闻讯息很像那个宫斗剧，对不对？先交给辉，先交给我们这个宏哥哦，怎么来看一下？好了，就说我相信哈，这一年以来啊，最火红的议题就是 AI 这个议题了。是啊，
那当然我们要谢谢这个 NVIDIA 这个执行长黄仁勋啦，好，就是说你想嘛，从过去手机的这个时代到网络的时代到 PC 的时代，好，基本上大概每五六年都会有一个爆发性的产业啊，好，让我们台厂赚得饱饱的。好，你看那个鸿海是最好的例子，帮苹果代工，哇，一赚赚这么多年了，到现在还在赚。好，那当然现在就是说这个 AI 的这个晶片的应用，其实我以前节目常讲，它其实不是一个新的科技耶，以前就有了，只是说以前因为这个晶片很容易过热嘛，所以他们不敢赋予晶片太过于复杂的一个操作，所以你说我们手机有没有用什么 Siri 那种功能？那个其实 AI 的概念，那只是因为现在散热的技术越来越好，加上这个晶片制程的提升。所以可以把以前我们要没办法复述的东西，现在这个时代把它复述起来。那当然我们要知道 AMD 它本来就是做这个晶片的这个大厂，你看全世界基本上80%的伺服器啊，用的处理器都是 AMD 的、啊，对不对 ？Meta 啦，微软也都将会采用。像我们买家用的电脑，我们都希望买 Intel 的这个处理器，对不对？可是只要是装伺服器，基本上都是 AMD 的天下了。那当然他今天这一次推这个新的晶片，我个人的看法了，反正。这个渔翁得利嘛，最后谁得利，对不对？他们两个争啊，你看这个台积电吗？对啊，可是台积电又试单给这个惠达又试单给英特尔，台积电也有压，最近的消息就是来来回回，你知道吗？反正哈，我觉得我个人的看法啦，就是说这种商业竞争，反正有这叫商机嘛，我不管你推制程多难的这个晶片的制程，最后你还是要委托跟台厂相关的，不管从封测上游的 IC 设计。都是我们来做，所以我们刚刚不是提到说这个行情的问题嘛？就是说一个产业的诞生哦，一般来讲它不可能一年就结束掉。是，你回想一下2000年网络泡沫的时候，在还没泡沫之前，其实网络已经被炒了一大段了。后来等到 PC 崛起的时候，你看那个时候的华硕、广达，都涨到800-900块啊。所以我们能不能复制之前的一个效果？我们来看一下之前这个超微，他就发表他的新机的同时哦，其实他就对于市场规模的部分，他就豪语已经下去了。他说4年内将突破4000亿美元哦，然后是当时哦他在2023年8月份预估的将近是2倍。好，除此新闻之外呢，半导体产业我们这边可以看到全球半导体产业，因为我们如果觉得这个产业好，那对半导体产业的情况是如何呢？至少这边的新闻讯息是2024年呢年增20.7%，然后将近有6259亿。那它所共用的部分有 AI 的，还有车用的，还有工业的，还有资料中心的，这个年复合成长率是一个比一个好哈。那我们再看2022年到2028年全球晶片市场的规模呢？到2024年就是明年好不好？有950亿美金，成长幅度有22.9%。时间交给我们这个鸿哥哈，这么多好消息之外，我们做一点总结好吗？好，我的总结很简单呐、啊。就是说，如果真的像 AMD 或者是 Intel 或者是像 NVIDIA， 它要执行 AI 的这个产业的话，台厂是最好的靶股了。你看像韩国都还不见得有办法。是。那为什么台湾可以？因为台湾的 IC 设计太强了，连对岸大陆都输我们十几年了、啊。所以我要跟大家讲，就是说，当然我不是说叫你现在马上去买 AI， 不是的，不要误会。我不是说哇，讲的这样好，给你 AI 欧北北。你要还是要稍微挑过，尤其刚刚有些股票涨多的，现在拉回的，也许拉回到一个谷底的时候。那外资罕见的，我们现场最后大概30秒时间，好不好？好了，这个之前我们这张图最后说了哈，其实这个产业当中，PC 啦、手机啦、穿戴啦，其实这个未来都会一枝独秀。那云端服务的部分，那我们从这是外资他所看好的8家将，对不对？其实看一下都是高价的部分，那目标价其实也都给了哈。另外一张呢，我们赶紧来看一下，就是台湾五虎将有8家将，也有五虎将，大家名单都出来了，最后一点补充，20秒。好了，我觉得如果你真的不会选股的话，外资给的这个方向大家可以去参考。外资给那么多啊，10秒。因为很多都高价股啊，所以投资人我只能建议说，有一些目前拉回来在底部的，我觉得稍微可以。广达是之前跌下来的哈，这个接下来会不会跌下来的会比较有一些空间呢？目前看起来就是那个新兴的机器是最低的嘛。OK， 好，是、嗯、好，我们这因为这个在其他半导体产业零组件里面啊，其实高盛还说了哈，台积电啦、联发科啦、日月光金、投控啦、新兴啦、台药、台光等等哦。但是呢，我们下个单元呢，这一档其实是说了修正之后的库存又消化的一些概念股哦。以上仅提供投资人来做个参考，但更多的资讯呢，锁定我们投资风向球，我们会帮您来做个补充。这个单元进行到此，我们再度的休息片刻。
财经台。当您避开投资陷阱，制胜关键，鼎业专业操盘团队为您掌握。鼎业投顾02-8511-3366。投资这条路是孤独的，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静心思考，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鼎业投顾全心照顾，02-8511-3366。我们把握时间，时间交给我们的德哥哈。我们进入到这个单元当中，帮你来看的是什么呢？新的东西吗？它其实不新哈。其实提到安谋哦，其实大家都应该竖起大拇指，对不对？它这次的 IPO 其实真的是弄得非常漂亮，对不对？所有大科技厂其实都去入股了。好，但是呢，我们要讲的重要题材是什么呢 ？AI 浪潮之下，大家都知道，但是呢，安谋它点燃了所谓的 IP。投资人什么是 IP？ 我们等一下会给你看一张图哈。那我们等一下呢，就要来请我们的德哥先说哈，这个是 IP 产业的简介，对不对？这你最会看，所有产业你最会看，对不对？但投资人可能不是看得这么了解、明白或清楚，他只想说：哎，你们节目能不能直接跟我讲股票？看他们节目比较快，我是做产业节目的哈。先叫德哥，你觉得这个单元你要公布的是哪一些方面的面纱独家？其实 IP 公司就是有分了哈。那个是业界分的啦，分的是纯卖啊、那个权利金的，然后一方面就是说一个收费的营收的方式，权利金嘛，对不对？有另外一派的讲法啦哈、就是有收权利金跟他自己有做产品的。是，其实真正的狭义的哈，狭义的 IP 啊，其实只卖权利金的，所以如果要进认真的算，只有台厂的话，大概是有金星科啦，那个 M31 啦，还有力旺是纯粹的 IP 公司啊，其他的大概是我们也可以把它统称的其他的那个有卖权利金的都算进去的话，那就很多啦。嗯哼，好，那我们这个部分就是简介而已嘛，对不对？也就是 IP 的部分，安谋其实是做最大，对不对？那安谋他这次也说了，他说我不会生产晶片，好，但是呢，我们的重点还是跟以往一样，专注于建构 IP， 让市场更多的一个产品的，例如像 CPU 啦、GPU 啦等等相互互联呢、而让这些的子系统呢，能够帮助客户呢进入到这个市场当中。好，这个宏远的目标，对不对？但是呢，投资人还是那么一样嘛，对不对？好了 ，IP 对不对？这个安谋就是一个老大，但是这个老大出来之后呢，有哪一些产业大家还是很想追随？但追随我们要先定一下时机，很重要。对，没错。可是重点是你现在如果去买，比如说四星嘛，四星现在 AI 的兴起，它是在做高速运算的 HPC 嘛，所以说它的股价最高、对对对。那我们常常会讲一件事情说，那一张啊，大概要300多万嘛，哈，那有外资评估到啊4000多块，那一张要是400多万，不是一般人可以考虑的、那你就可以讲啊，比如说 RISC-V 的那个金星科嘛，毕竟啊，它也是联发科集团。那中国如果要突破美国的封锁，它也是重要的一个可以考虑的啊标的。另外，我们可以讲，比如说像艾普它的股价也比较偏低啦，哈啊。第二个重点就是说，未来所谓的 IP 一定要牵涉到半导体啊，半导体就牵涉到晶片，对不对？是。那牵涉到晶片，我们就很多人就知道说，如果我要晶片，我要
四奈米的制程的话，那我要 CoWoS 啊，我要先进封装或要3D 封测嘛，哈，3D 封装嘛，那就爱普就是强项了。所以说，其实 IP 这个产业哈，它因为是少数人哈要做的啊可以做的股票，那我讲了这三档，我举例这三档股票，你如果高价的一档300多万买不起的话，一个是世新的最高目标价现在到4000多了哈，对啊，还有一个7奈米的部分就迈入5奈米，然后还有一个刚刚这个爱普对不对 ？AI 先进的3D 哈，这个 IC 封测的部分，投资人真的要观察一下哈。对，这因为这很重要，我补充一点了哈，其实哦，我们常常讲说。一个晶片有多大？很小很小嘛，像比指甲还大一点点啊，比甲那个大一点点。那我要把很多指令集挤进去，当然没办法嘛，很多元件挤进去，当然越来越有极限。所以它要突破，就是要堆高嘛，就是所谓的3D 啊，就是把平面的变立体，就这种概念而已。那现在台湾哦，专注这一块，而且比较领先的就是爱普。嗯好，另外呢，在所谓的 AI PC、AI 手机也是近期，其实大家会觉得，其实最主要就是因为他们销库存的一个情况之下，在2024年，事实上反扑的空间是非常大的哈。我们最后一点补充，好吧，20秒，能不能有抢到一些争气的买盘，就是他们的。所以终端需求其实很简单的哈，这终端需求以前哈，在今天录影之前哈，可能你真的很少。可以找到股票了，比如说像联发科，联发科他在做那个加速器的，对不对？可是他现在也突破了，他现在连那个通讯的晶片，他也突破了高通了，所以说大家要注意，这个产业其实真的不错。好，这就是我们今天节目当中提醒投资人的哈，其实不论买或卖或你要先停看听，其实呢很多都是重要因素，就是你已经有了方向，你已经知道既定的效果，其实呢投入进去会比较安全。如果投资人有了解的地方，其实可以看我们这个投资风向球相关的一些讯息。也感谢你的锁定，我们再会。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投资这条路是孤独的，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静心思考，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鼎业投顾全心照顾，02-8511-3366。相信从。看全球财经台，除了家中有线电视之外，您还可以这么做。网路影音平台 YouTube， 能上网就能看，而且免费。改变收视习惯，就从全球财经台开始。